像我们来修这台洗衣机啊，客户说有时候这个洗衣机它的功能会乱跳，按键失灵，出问题的时候，这台洗衣机它的预约键会自动启动，就像这样预约时间一直跳来跳去的。客户说这个机器时好时坏，现在测试的话又是正常的。遇到这种故障，先不要急着换这个电脑板，尤其是这个按键是触摸的，这个电脑板你把它更换掉了，可能按键失灵的故障依然是解决不了的。问题的原因就是出在这个面板上，是因为这个面板漏电才导致这个按键失灵的。判断是不是这个电脑板坏，其实很简单啊，我们只需要把上面的塑料面板拆掉，然后打开机器，在一边等。如果这个按键没有乱跳的话，那就是面板漏电导致的，不是这个电脑板的原因。像这台机器，它的触摸按钮失灵乱跳，一般都是这个塑料面板的问题导致的。这个塑料面板它不是一体的，是两块合在一起的，上面的面板跟下面的塑料框是分开的，中间是有缝隙的。问题就是出在中间这个缝这边，因为面板上这两个塑料之间是有缝隙的，并不是完全密封的，所以时间久了很容易受潮或者是进水，然后就会使这个功能按键漏电，出现功能失灵或者乱跳的故障。即便你更换了新的电脑板，问题也是解决不了的。维修方法有两种，第一种是更换整个塑料面板，第二种就是我们对这个塑料面板进行清洗。这两个塑料面板之间是由卡扣固定的，这边卡扣我们需要把它拆开才能分开。还有这两个塑料面板有几个点是焊在一起的，我们需要把焊接的位置给它分开，然后再把这两个塑料面板进行清洗。清洗好之后，我们再用电烙铁把它重新焊接上。如果嫌麻烦的话，也可以用酒精或者热水对塑料板按键的位置进行冲洗。冲洗的时候需要把面板的缝隙搬开，然后往里面进行冲洗啊。主要问题就是出在面板之间这个缝隙处。冲洗好之后，也需要把这个缝隙搬开，然后用吹风机进行烘干。只要这个面板处理干净，就可以解决问题。还有这个电脑板，我们也可以用吹风机烘干一下。这种触摸机器按键乱跳，很多就是这个塑料面板漏电导致的。我们把面板处理干净就可以了。不需要去更换配件，如果你直接去更换电脑板的话，可能换了之后问题还是解决不了的。